现代人的生活确实有点辛苦，比如很多女生生活节奏快、压力大，再加上环境污染、饮食不均衡等因素，越来越多的年轻女性都会面临一个曾经只有中年女性才容易发生的问题——卵巢早衰。我们有一个顾客才35岁多一点，说她的月经一直不规律，后来看了几次医生，才发现她有卵巢早衰的情况。那很多人觉得卵巢早衰就是更年期提前，其实没那么简单，这背后是女性身体健康的重要信号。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卵巢早衰是什么，以及如何通过营养素的调节来延缓卵巢的老化。欢迎来到生活家课代表，一个专门研究通过营养素来改善健康状况的频道。我是课代表 Tim， 一名 CNPA 加拿大健康产品认证顾问。我们还有一个官方网站，网址是 lifepluscanada.com， 频道里提到的商品基本都可以在官方网站上买到。卵巢早衰呢，是指女性在40岁之前卵巢功能出现异常，有月经少甚至闭经的情况，同时伴随雌激素水平下降和促卵泡激素升高的状态。那正常的情况下，女性的卵巢功能会在50岁左右开始逐渐下降，但如果在35岁甚至30岁就出现月经异常、激素紊乱，就需要引起重视了。尤其是过早出现潮热、出汗、心悸、失眠等类似更年期的症状，以及情绪波动、焦虑、抑郁、不孕或者备孕困难，就要尽早去看医生了，让医生为你做一个完整的检查。目前通行的方法是检测你身体里抗缪勒管激素的水平，这是一种由卵巢分泌的激素，在女性的生育过程当中起着重要的作用。那通过观察它的水平呢，来确定你卵巢的健康状态。有数据显示，在40岁之前发生卵巢早衰的几率大约是1%。那是哪些原因造成了卵巢早衰呢？比较常见的是染色体和基因异常，最典型的是特纳综合征的人群。不过这类人群一般从小就会表现出一些异常，因此很早可能就会发现问题。那真正危害现代女性的是一些环境和生活压力以及生活习惯造成的伤害。比如环境毒素，化疗和放疗是毒素引发卵巢功能衰竭的常见原因，这些疗法会损伤细胞当中的遗传物质。另外，香烟的烟雾、食物当中残留的农药、化学物质、杀虫剂等其他毒素也可能加速卵巢功能的衰竭。再就是长期处在高压环境或者作息不规律，因为长期处于高压状态会影响激素的正常分泌，而熬夜、节食、长期高糖的饮食、缺乏运动也都会加速卵巢的老化。女生们一定要重视卵巢的保养，因为一旦卵巢早衰就会影响生育能力，增加不孕几率。那即便不考虑这些问题，保护卵巢健康也是女性全生命周期健康管理的重要环节。因为卵巢不仅是生殖器官，还是你激素的生产工厂。一旦这个部门罢工意味着你身体里的激素会失衡，那首当其冲的就是会影响情绪和失眠。另外，胶原蛋白更快的流失，意味着皮肤的老化也会加速，这个恐怕是咱们都不愿意看到的吧。那其实卵巢早衰还会带来一些潜在的严重影响，比如骨密度下降，意味着骨折的风险更高，还有就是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也会增加。遗憾的是，卵巢早衰目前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治疗手段，对一些情况严重的人群，医生可能会建议采用激素替代疗法，但这个方法呢会有一些副作用和潜在的癌症风险，所以除了调整生活方式、缓解压力、保持健康的饮食之外，通过营养素进行干预是目前被广泛认可的有效方式之一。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哪些营养素可以起到卵巢养护、预防卵巢早衰的作用。首先要推荐的是圣洁酶，它里面呢含有丰富的二萜类化合物和黄酮类的成分，通过多巴胺的作用促进内源性的黄体酮生成。而卵巢早衰的人群因为没有办法正常排卵，黄体酮会有分泌不足的情况，而黄体酮一旦不足，就容易出现情绪波动、睡眠差、焦虑、易怒等情况。而圣洁酶通过帮助内源性的黄体酮的产生，改善上面这些经前综合征以及绝经期的症状。另外，圣洁酶还可以增加褪黑素的分泌，有助于提高睡眠的质量。那其次呢是肌醇，肌醇可以改善胰岛素的敏感性，帮助卵泡的发育，对多囊卵巢综合征和卵巢功能下降都有帮助。那肌醇通常有2种形式，分别是 MYO 肌醇和 DCI 手性肌醇，通常建议的比例是40:1，因为这也是人体内2种肌醇的比例，因此与单独服用1种肌醇相比，吸收率更高。好处呢
自然也就更多。第3个是辅酶 Q10，大家都知道辅酶 Q10可以对心血管起到保护的作用，它本身是很好的抗氧化剂，可以提升细胞能量。另外研究也显示，辅酶 Q10可以改善卵巢细胞的质量，提高卵泡的活性，从而提高卵子的质量。不过很多研究建议的剂量会比较高，一般会在300毫克到600毫克之间，这种情况下会建议选择吸收率更高的活性辅酶 Q10。最后是2个基础的维生素，分别是维生素 D 还有维生素 E。这2个维生素呢，也是我们节目里的老朋友了。那维护卵巢健康同样也少不了它们。那维生素 D 可以支持免疫系统和促进激素的合成，也确实有一些研究发现维生素 D 缺乏与卵巢储备功能下降有关，而维生素 E 呢，可以改善血液循环，通过抗氧化来保护卵巢细胞，而且有助于缓解潮热、情绪波动等症状。那卵巢功能下降是一个持续的过程，一般会持续上3到5年，所以想要改善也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完成的。就拿这些营养素来说，至少补充3个月以上才有可能看到明显的改善。那除了注意补充营养之外，保持作息规律、饮食均衡、适当运动也是非常必要的。另外，情绪调节同样关键啊，不夸张的说，保持好心情是最好的激素疗法。好了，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我们这个频道呢，专门研究通过营养素来改善健康状况，欢迎关注、点赞，了解更多营养师推荐的加拿大健康产品。如果你希望购买视频里提到的这些产品，可以访问我们的官方网站 livepluscanada.com， 或者在视频的 description 里找到产品对应的链接。想提醒您的是，我们网站上的大多数商品都可以邮寄到加拿大、美国以及中港台等国家和地区。当然，如果你刚好在加拿大的温哥华，也可以来我们位于列治文的线下门店来找我们聊聊。谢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